小姐，你的心事实在多，为什么不想吃奶又不想喝？我不渴也不饿嘛。小姐，你的心里想什么？你尽管跟我说，跟我说。我没想什么心事。小姐，你千万别瞒我，你的心事我猜得着，猜得着。你猜，小姐。鞋，你中了扁公子的魔、你别胡说。哎呀，小姐呀，你先别发火，你的心灵明明想着他，嘴里不敢说。你小姐，你别来，这件事我没猜错。让他当官，女当将，用不着家门家事想不着。再说我打死你，我打死你啊！小姐的终生全靠我来撮合，打死我谁来给你把媒来说？不嫌没人先骂我，这一份姻缘让他去错过。春兰，要不要我跟夫人去说说？怎么说呢？我就说那边公子又回心又回还，我说那边公子才刚把灯去不出，尊身老夫人这样的公子你千万别错过，赶快找姑爷，那才是猪面饼饼的客。臭丫头，闭嘴。要是我说成了，你怎么来谢我？最好把条件在这儿说一说。你要
什么呢？金银财宝我不要，只要他叫我一声。叫你什么呀？丈母娘小姐。你叫